音乐。没问题，就可以发回去了，全部修复好，已经复原好了。今天收到客户发过来的一台日产蓝鸟原车主机，问题的话也是杂音，发热很严重。现在插上电测试，这种的话功放现在摸的话很烫手了。我们这种的话量一下这个喇叭线的电压，就知道有没有杂音，发不发热了。喇叭线的电压偏大的话，肯定就是有问题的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底盖拆开之后，量这个喇叭线的电压，正常的话应该都是6点几伏，这个是4.6伏，低了很多。这个6.33伏。这个另外一组喇叭5.3、5.6，这两组的话电压不是很大，只差0.3。这一组3.8，这个就差得大了。这个7.2，这个差了5伏，这个还会烧喇叭了。这个7.2几伏，5点几伏，就相差2伏多，这个相差5伏。这个压降肯定是杂音烧喇叭的，电压偏差这么大，这种的话需要更换功放，加几个元件才能把它修好，压降太大了。更换了一个功放，还有一些元件之后，现在我们开机测量一下这个喇叭线的电压，刚才的电压都是很大的，现在是这个是6.31，第二个角6.31伏没有压降，另外一组6.25伏，6.27伏0.02，非常的完美。6.27没有压降，6.26、6.28、0.02、0.002、0.01都不到。这个就修好了，电压已经正常了。我们再测试一下几个小时，如果不发烫就完美修好，可以发给客户了。现在已经换好功放，修好了，恢复好了，我们就这样子测试几个小时，如果电压没有变化，发热很轻微的话，就已经完美修好了。修好了之后，我放在这个测试平台，就在这边是测试台，一直放到下午。修好的机子我这边都会测试几个小时的。这个是我的维修台，我专门拿来维修的，维修好了就放在这边测试，测试了没问题的才会给客户发走的。每台机都会测试几个小时的。今天收到客户发过来的一台日产蓝鸟，这个机子的话也是这个车的通病，功放有问题，开机时间长之后发热，喇叭杂音。因为现在刚开机不是很热，我们现在量一下这个喇叭线的电压，通过喇叭线的电压来判断功放有没有问题。这根白色的5.0伏电压有点低了，另外一根白色的5.9伏，这个压降有1伏了，肯定是有杂音的。这根绿色的只有4点几伏了，这个更低。另外一根绿色的6.6几，这个还比较正常，音源太大声了。这个电压不正常的，4点几伏的这个绿色的不正常，这边6点几伏，这个有2伏的压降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灰色的5.1伏，灰色的也不太正常，这电压都偏低了。5.9伏，这个还好一点。紫色的5.8伏、5.2伏，这些电压都低了，而且电压不光低，还有一个高一个低，压降也很大。这个的话就是功放有问题，直接拆出来维修。把这个后盖拆开之后，发现这个机子好像功放好像已经被换过了，这些地方很明显，这个功放已经被焊过了，这些锡还焊的一点都不饱满，应该是改过或者是修过。这个功放是被动过的，我们接着维修，这个不影响。我维修功放现在已经修好复原了，我们再量一下这个喇叭线的电压。刚才都是5点几伏的、4点几伏的、6点几伏，电压很不稳。这个是5.99伏，另外一个6.60伏，相差0.0几。绿色的6.08伏、6.09伏，另外一根绿色的6.03伏、0.0几伏，正常。再量一下这个紫色的6.1伏，另外一根紫色6.13伏，灰色的6.12伏、6.12伏、6.10伏，也是0.02、0.1都达不到，这个电压就已经正常，就稳定了，不会再有杂音了。我们再插上 U 盘测试一下。修好之后放在这个地方测试老化，3-4个小时没问题就可以打包发走。这个地方是专门老化的，这边是修导航。今天维修一台日产轩逸专用的 DVD 导航，开机花屏，开机这样没有任何反应，关机键可以关机，开机键就花屏，没有反应。这种是专用的机子，我们拆出来维修看一下。
这个经检查主控芯片损坏，现在把主控芯片拆下来了，这个是坏的主控芯片，然后找一个新的这个主控芯片换上去，是这个全新的，这个是3360的主控芯片，花屏的这种基本上都是这个芯片换。因为这个机子很简单的，外围就这一个 MCU， 其他的没有了，这个直接驱动屏幕，所有功能都在这里。这个开机白屏花屏的已经修好了，最后没办法换了一个核心板才好。这个换了主控还是一样的，发现这个核心板跑不起来，电流跑不起来，电压跑不起来，然后最后没办法换了一个核心板，现在就可以了。换了核心板，触摸什么都正常，都卡。没问题了，倒车，图像正常，退出，倒车。这个机子比较特殊，它是没有倒车控制线的，只要摄像头有图像，它就会切屏；只要摄像头供电有图像，那就切屏。现在已经修好了。今天维修一台日产骐达专用导航。问题的话，客户在车上经常启动的时候屏幕是黑屏的，只要一拔电源线一会好，然后关掉电源，关掉钥匙再开钥匙就跑不起来了。还有这个灯，开小灯，灯也没有背光，里面的这个灯不会亮。这种问题的话，经常死机起不来的话，一般都是智库芯片有问题，损坏了，寿命用尽了，跑不起来了。我们只要拆开，重新换个新的智库芯片，然后给它烧入最新的软件就可以了。这个灯的话，那个可能是灯板或者是什么问题，看一下，直接拆开给客户维修。把这个面板拆开，面壳拆开，这个就是主板，这个就是核心板。我们需要拆开这个核心板，把里面的智库芯片换一个新的。智库芯片已经拆下来了。然后换了一个新的，正在烧录数据，烧录完成，再把芯片焊回去就可以了。新的智库芯片烧录了数据之后，现在已经焊好了。开小灯，面板灯不亮，按键灯不亮，厂家也太省成本了，一个灯都没焊，后面的电阻也没焊，直接是空的，所以造成开小灯晚上灯不会亮。这个的话，我们找几个灯跟几个电阻把它焊上去，把客户把这个功能加上。现在5个 LED 灯已经焊好了，背面的5个供电电阻也已经焊好了，我们装上去测试一下小灯，它就会亮了。现在小灯已经装好了，现在开小灯的时候，这个灯是会亮的了，很明显的，很亮了。我们现在把小灯关了，好，关了，这个灯就不亮了。再开小灯，灯就亮了，完美修好，所有功能都给客户修好，可以打包发给客户，完美解决晚上看不见按键灯没办法用的。这个厂家也太省成本了，连几个灯都舍不得配。今天收到客户发过来的一台日产经典轩逸安卓竖屏，问题的话就是重启不开机，显示优化应用，就这样一直显示优化，优化完了又接着重启，重启不停的反复优化，不进系统了。这种的话应该是掌讯方案的，这个掌讯方案的牌子叫做骏歌，我们拆出来看一下能不能用电脑给客户把它刷好。这个拆开主板之后，这个是3519 1+16G 双网通的，我们只需要找到对应的这个软件，用电脑刷机就可以了。3519的这种基本上都能刷好。打开这个电脑刷机软件，然后找到这个3519双网通的数据，我们点开这个，这里找到3519双网通，我们这里你看3518全系、3517、3519这些好多软件，每个型号竖屏、横屏、双网通啊什么全部都有。这个就是3519双网通的线刷宝，就要用这个软件来刷，必须要找到一模一样的软件才能刷机，否则的话刷不进去，报错。电脑刷机提示成功，那就刷好了，把这个数据线拔掉，接上电源就可以开机了。接上电源通电就可以了。第一次开机可能要点时间，因为刷完系统之后需要匹配一下优化应用。通过电脑刷机，机子开机正常，触摸正常。现在已经全部恢复好了，插上 U 盘放视频，没问题。放音乐，没问题。已经全部恢复好了，可以给客户发回去了。23款威朗飞机挡把倒车模块安装，就在副驾驶脚边。拆开下面这个盖子，显示屏的先是最里面的这个座子，这是原车的一个黑色的，拔下来跟我们这个插头对插，我们的插头再插回去。电源线是这里面数过来的，第二个插头是绿色的，拔下来跟我们电源线的这个插头对插，我们的插头插回去。原车这根线不要动，只拔一个插头，
2个插头，就把原车这2个插头就可以了。接好之后就行了。拨码开关2578在下面，不需要接倒车灯，只需要接一个